在讲座之前，我特意请咱们国家图书馆呢，利用他们的优势，也播了一下他们找得到的这个影像的资源。你说在，所以对这个比较直观的感觉哈，已经有了。我们研究现代的历史有一个好处，就是这种应影的资料比那个古代史啊，那个是很多，要多丰富的很多，可以看一些比较直观的那个相片、图片，甚至这个有这个动作的这种录影啊。关于中共一大与国共第一次合作的若干历史问题呢，这个题目我的想法是，我不是一般的来给大家做一个比如说讲这个中共建立的经过啊，不讲历史的过程，也不讲这个它的历史意义啊，因为这个方面的太多了啊，我们的报纸、我们的杂志，大家听到的也太多。我主要还是从学术研究的角度讲一讲这个研究当中存在的问题啊，因为大家我想到这里来哈，这个主要国家图书馆这是一个丰富的宝库啊，来这里看书，来这里学习，不是说已经知道已经公布的，在报纸上、刊物上、书本上已经有的那些东西，而是想知道在这个背后啊，特别是学术界学者们正在研究探讨，甚至可能悬而未决，甚至在激烈争论的一些问题，就是我们这些问题在什么地方，以及讲座人自己本人思考的啊，可能还是有些独特性的这些问题，不是已经都公之于众的这些事儿。所以呢，关于这个，你看我列的这些提纲啊，中共建立的历史意义，在这个问题上呢，我也不再重复这个已有的这些啊宣传性的这些材料了。但是我只强调一点，就是说，当时的人，甚至参与创建中国共产党的啊那一批人，他们对这个历史意义的感觉啊，和我们现在坐在这里啊，去纪念建党90周年。啊，或者以前我们纪念建党30周年、50周年，什么多少周年，那个时候的对中国共产党建立的意义是不一样的，有一些共同点，但是呢，把这个中共的建立啊看作是一个开天辟地的大事，是一个划时代的大事，是一个把中国引向了新的道路、新的这个历史时期，开创了一个新的历史局面，啊，这种啊这个感觉，在一定程度上啊，当时的人和现在的人有一些共同点。啊，但是在很多事情上，应该说我们现在的感受比当时的人更深刻、更全面、更有历史高度。啊，并不是说我们因为比建党的那些最早的中共党员们啊那个更高明，而是因为我们已经站到90岁这样一个高度去看一个刚出生的婴儿的时候那样的一种感觉。那我们知道这90年发生了些什么，他们那个时候不知道，是吧？他们只知道我们要缔造一个党。缔造一个共产主义组织啊，在中国这样的环境下啊，去来开创一个新的局面，所以参与者的没有我们今天那么多的一种神圣的感觉，可能是所这个问题在什么地方呢？我们说就是参与者的感觉是吧？影响他们对当时事件的一个记录。啊，如果我们今天知道了，我们能回到90年前去，知道哪里要成立一个共产党组织，赶快要去录像啊、录音呐、记录啊、抢救啊，要留下很多的资料，每个人都要写一份这个汇报啊，是吧？或者写一个记录啊，留下来这就是宝贵资料。当时人都没有，你看这个中共一大哈，这个史料非常之少，非常之少。最权威的，你看就是这么一本人民出版社，这还是多少年前出的了？我还没注意这个出，1982年，这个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档案资料，啊，这里边的绝大部分啊是当时留下的一个资料，而且呢还不是开中共一大时候留下的资料，是开完一大以后啊，人们开始陆续写的一些汇报材料啊留下的一些文件吧哈，是这样的一些材料，所以那个环境啊，就大家要体会啊，这个风雨如磐，什么这个黑云压城，或者中国多么黑暗，多么光明，什么这都是一个时代的背景。但是最主要的那个时候啊，就是经过了这个民国的建立啊，就共和制度啊，民主制度啊引入到中国以后啊，这个思想沉闷的那个局面打开了，
然后呢，这个欧风美雨啊，包括从日本啊就来的各种新思潮、新思想在中国蔓延起来，然后经过新青年，经过五四运动，这个是大家都熟悉的历史过程啊，这个一下这个人们的这个思想啊，就是蓬勃发展起来啊，各种思潮就是雨后春笋一样的啊。刊物很多啊，这个新的思想很多，而这个党团、社团啊，这方面建立的也很多，啊，说党团组建是蔚然成风的一个局面啊，每天都在成立很多新的组织，这个在这个情况下，那么成立一个叫共产党的组织是吧？这个像参加中共一大建立的这些人，基本上在这个组建共产党以前都组建过或者参与过各种各样的政治组织了，啊，这个就是他们参与的若干政治组织当中啊，这是一个新的啊。当然，这个它的那个思想性、它的宗旨啊、它的这个目标、奋斗目标是不同于其他政治组织啊，这是一点。但是毕竟是他们在这些投身于政治运动的这些青年人啊所参与的若干组织当中的一个啊，所以可能我想他们也没有意识到这个事情需要留下多么重要的一个材料来保存，都没保存。而且你看中共一大，这个南陈北李啊，陈独秀啊，这个是五四运动的总司令啊，中国思想界的领袖啊，李大钊也是他最重要的一个奋斗的同志了，一个伙伴啊。他们作为中国共产党的最初的发动者、创建人啊，都没有出席中共一大啊，这个各种理由可能都有啊，工作忙啦，或者正好手头有个什么事啊，都走不开啊。但是也证明他们没有把这个中共一大的召开看作是比他们正在做的那个什么什么什么事情，啊，不管是在南方还是在广州陈独秀是吧，在北京李大钊，他们正在做的事情，他们也没觉得就是那么重要，啊，你像我们今天要是去参加党代表大会，那恐怕什么工作都得放下，对吧？你就是代表了，你就得去嘛，是吧？那他们作为创建者啊，这个是他们发动的，参加的人都是他们的学生辈，啊，他们居然没有去。啊，所以这个也参加者当中啊，甚至说这五十几个党员当中啊，他们选了代表去或者有代表去，他们自己包括代表自己也没有留下任何原始的记录啊，或者这个材料，都是在十几年以后才开始啊产生回忆啊，说我们十几年前啊去开过一个什么会这个然后现在这个中国共产党已经如何了得了啊那个。那再去回顾啊，所以这个我讲这个历史意义啊，就是一定我们今天讲一大的时候，我们一定要有这个时代感，要有时代感啊，要注意，我们研究一大有一个特殊的困难，就是材料特别少啊，而材料特别少，当然就留下很多我们现在还解决不了的问题啊，但是也引发我们可以思考去研究的问题啊，也是我们这个还是希望能够有朝一日把它解答了的啊问题。所以，中国共产党建立的伟大意义啊，在这个问题的另一方面啊，就是说当事人的感觉和我们不太一样，那我们也要谅解啊，也要考虑。也正是这样，可能这样一个伟大的事件，在今天仍然让人回味无穷啊，有这个研究和探索的这个无穷的兴趣吧啊。下面呢，我要介绍一下这个中共一大研究的这个学术史上的一些问题了啊，这个问题呢，我们首先讲，我们研究任何一个历史问题，我们最需要的是什么呢？是原始资料，对吧？就是距离历史，发生那个事件啊，那个人物或者是啊，我们研究对象啊，它发生存在那个时间啊，现场，它的现场最直接啊，最近的那个材料是什么啊？是怎么记录的啊？它也可能是文字的啊，也可能是影像的。啊，也可能是什么石刻的啊，甚至是一栋建筑啊，这栋建筑本身无语啊，无言，但是它能够向你倾诉这个历史，啊，你能够通过对这个建筑的研究去建构一部分这个当年的历史，啊，这个原始文献啊，所以我说这个原始文献，这个就是一个很重要的原始文献。当然后来编的东西很多，特别是把回忆材料啊什么汇集起来，然后把后面的一些人的比较权威的研究论著再汇集起来。那关于中共一大的这个史料呢，可以说已经是几大本几大本的都有啊，成卷的来出的都有啊。但是最珍贵的这个材料在这里啊，最核心的材料在这里。
这个不太多，一会儿我们要介绍这个最重要的这几篇啊。然后呢，这个除了原始文献以外呢，就是这个口述史料，啊，口述史料呢，包括这个别人来采访这个见证人的啊，参与者、见证人的材料，以及他们自己写的啊，这些参与者自己写的回忆录，啊，这些回忆录呢，不算多啊，因为参加的人嘛，就是那什么十几位，啊，到底是十二位、十三位，我们一会儿还要谈啊，但是也不是所有的参加者都留下了这个回忆啊，有的就没有，啊，而且有的这个回忆的已经很晚啊，当然我们知道这个距离往事越远呢，可能这个记忆的丧失就会多一些啊，所以在记忆当中的历史啊和这个原始历史的原貌呢，它总会有出入。啊，这都是我们要利用材料的时候，注意的啊。好，下面我们就进入对这个医大本身的这个研究的一些介绍了。在这个原始材料里边啊，最重要的是这么几篇吧。一个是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啊这样的一个文献。这个文献呢。我觉得是所有材料里最珍贵的啊，可能和中央档案馆和其他编材料的人呢看法还不太一样，他们把这个中国共产党第一个纲领啊、第一个决议啊作为最原始的，那个是可能是大会上形成的、起草的啊，或者经过会后又修改的，最后汇报给共产国际的。但是这两个材料呢，这个是附在这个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这样的一个报告上的。啊，这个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啊，显然是中共一大开完以后，在参与一大的共产国际代表啊的指导下啊，甚至我都猜想他是动了笔的，也是动笔至少加写了一部分或者添写了什么东西啊，因为这个文字啊，从这个文字从这个用的叙事讲的这些事儿来看呢，还不是当时的这个中国的党员能够写得出来的很多东西。很多思想不是那个时候能写得出来的，啊，这个而是共产国际代表，特别是马林啊这个人的一些思想啊写的这个，他们给共产国际啊上了一个报告，就说我们在中国做了这么一件事儿啊，成立了中国共产党，啊，这个第一次代表大会召开是怎么个经过啊，什么时候开的，多少人参加啊，那个代表从哪儿来，完了这个开会的大致的经过，会上争论的问题啊，最后通过的决议啊，这样。这个报告上去以后，哎，这个附上啊，随便附就是随报告啊，不是随便随着报告附上了这个大会通过的文件啊，就是纲领和决议。所以呢，这个这里边是最能这个文件是最能够体现中共一大召开的经过和情况的啊，而这个纲领和决议它不反映那个这个开会的情况。啊，它就反映你这个会后产生的这个文件是什么，是吧？对党的这个目标、奋斗目标啊，实际工作啊，到底要怎么做，就怎么认识啊，反映的是这个问题啊。所以这个我建议对一大有兴趣的人啊，一定好好看一下，哪怕这一个文件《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啊，你就会对现在的人们的认识，现在人们对一大的认识。啊，你会有新的看法，啊，你要仔细看了这个文件以后，你会有一个和现在通行的说法可能不太一样的一个认识啊，这是他的这个就是看历史原始文献呢啊，这是给你的一个好处。然后第二个呢，我觉得中国共产党第一个纲领啊，也是很原始一个文件啊，这个反映了当时的这批中国的共产党人啊，他们接受马克思主义啊的情况。啊，对共产党、对共产主义的基本原理所了解的情况，以及他们要在中国做什么，啊，他们的一个基本认识，这当然包含了对中国基本国情的认识是什么。那个时候，啊，在1921年7月那个时候，啊，在中国要啊建立共产党的这批人，他们的那个对国情的认识达到了一个什么程度，对马列的认识达到一个什么程度，啊，这个纲领里面啊，对他们要奋斗的这个主义。啊，这个目标、这个原则是怎么个认识啊？这个也很有意思，可以看一看，啊，这个纲领呢，可以说至今啊仍然有它的这个宝贵价值啊，仍然是中国共产党人啊对自己的奋斗目标啊，对自己的宗旨主义啊所抱定的一个基本的认识啊，在里边，你看就合理的这些内核都在里头
但是呢，也是一个到现在仍然没有实现的一个理想那我就要讲这个当时人们已经树立了这么一个理想那么一直在努力实现它那么为什么又有这么长的路走走了90年再回过看我们当初第一个纲领仍然有待实现这就是说我们到底应该做什么那么就第三个文件就很重要，就中国共产党第一个决议，这个决议实际上是一个工作决议就是这个党为了实现自己的纲领到底要做些什么，现在1921年这个时候我们应该做什么，22年这个那么当然第二次代表大会也是我想当时已经定好了第二年的7月份要开就那么至少在这一年当中21年到22年7月到7月之间要做些什么大家可以看一看，很有意思。然后呢有这个几个地方党组织的报告这个是一大六个文献里面也是一个很有机的组成部分。一个是北京共产主义组织的报告一个是广州共产党的报告所以你看这个名称就可以看出来第三个是四川省重庆共产主义组织的报告。所以当时这个党的基层组织在建党那个时候名称并不统一有的叫共产党，有的叫共产主义组织甚至可能有的就共产主义组织这个名称都没有用叫什么小组叫什么这个都有可能的其中可能有一个是大家过去不大熟悉的是吧，怎么四川省重庆共产主义组织还有报告，而且这个报告它也有他们的地方色彩，每个报告都有地方色彩。北京北京当时的共产党人对北京市的认识，北京当时多少人口，90几万1921年7月的时候那么就认为这个城市就是一个寄生性的这个消费城市，北京就皇朝为这个满清王朝豢养了一大批这个比较游手好闲的八旗子弟之类的这个你看他们就在北京怎么开展共产主义活动怎么开展工作那个很有意思。他们还有这个，而广州共产党面临的形势又不一样那个形势就跟北京又不同确实面临着什么呢，面临着和国民党人怎么相处的问题了和这个其他党派包括无政府什么这些党派，基尔特呀社会主义组织怎么去相处这个情况很有意思。但是我们不大了解怎么四川省重庆那个时候也有在我们好像一般对一大的知识里面没有四川这个地方的可是他这里边报告说得很清楚，说1920年3月12号，你看具体到了日子，对吧？3月12日，我们的组织在重庆正式成立了，这个就是清清楚楚的，那就不容置疑，人家有日子就成立了，而且20年，而在中共一大有关的其他材料里，说各地共产主义组织什么时候成立的，都说去年的年中，那就是1920年的这个中期，中期的话。一般3月份我们是不能算中期，算早期了，是吧？一年的这个第一个季度吧，可是它成立的挺早了，就是说可能比一般的那个地方党组成立的还早而且他这里面的口气是我们四个人是四川选出的肩负的委托如下，就他口气显然是到这里来被选出来到这里来向你做的报告，这么一个口气。那是不是提交给中共一大的呢？不大清楚了因为中共一大的这个材料里显然没有把四川的党组织算在里面去。肩负的委托如下你肩负什么呢？联合各省的一切共产主义组织以便得到他们的帮助那第二个就更有意思，就是说到俄国去人家委托我们四个人要到俄国去研究俄国共产党人建设他们社会的方法，获取中国没有的珍贵书籍，这目标非常具体，去像到国家图书馆一样，就来看书来了，找书来所以这个报告这个我们今天的研究还不知道和一大是什么关系，他们是来旁听一大的，或者是知道开了一大来报道的，还是一大之前来的，还是一大之后来的这个报告递交的甚至是不是交给上海这批人的还是说直接交给共产国际去了，交给那个另外的这个共产国际驻中国什么地方的代表了，是吧？这个都不清楚。那报告递交的时间和目的也不清楚我们有他们建立的时间，但是他这个报告什么时候递交的，为什么把它放在了共产国际的这个档案里面所存的中国共产党代表团驻共产国际这个
代表团的这个档案啊放到这里边了，而且放在这个中国中共产国际代表团档案的哪一卷呢，就是中共一大这一卷，这个卷宗里边去啊。那看来柯一大应该是至少在收存档案的这个人啊，这个共产国际这个组织，在他们看来啊，这个组织很可能是中共代表团在那里，就中国人在那里，中国党的代表在那里，所以他们是怎么看把这个看成一大的一个事儿啊，这个目的是什么不太清楚啊。那我们就先在这里先存疑啊，这个问题是值得研究的啊，特别我们四川的同志，重庆的同志如果有啊，好好研究一下。咱们这个你看四川党建立的很早的啊，而且这个和中共一大是有关系的，而且是被历史遗忘的啊，这么一个事儿啊，没有应该把它发掘出来。那么这四个人是哪四个人呢，是吧？我猜啊，这里面啊你有这么几个线索，你一定抓住，一定是和陈独秀啊或者李大钊有直接联系的人啊，他们一定是这样的人。第二呢，很可能是跟北京大学有关系的人，在北京大学上过学的啊，就是学生或者教师甚至啊，这因为那时候建立中国共产党，我们一会儿要说到啊，基本上都是北大帮，我们说的全是北大，所以我今天来讲啊，那个国家图书馆来请我讲，我觉得也是有意义哈。确实，北京大学给中国共产党的这个第一批党员呢，这个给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是有独特的贡献啊。然后我们就讲这个最我认为最重要的这个文献了啊，这个文献就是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并不长啊，我也不要念给大家了啊，但是呢，我要给你们强调一些很重要的一些措辞啊，这个是我认为。尽管今天宣传铺天盖地，影视片铺天盖地，但是我们如果这么读下去，我们会有新的认识，会有这些所有的材料里，都没有告诉我们的故事啊。你看啊，中国的共产主义组织是去年年中成立的啊，这开头第一句话就是这个啊。那么就说明中国共产党的实际诞生不是1921年7月啊，而是什么呢？1920年的年中，这个年中是个模糊的时间概念。啊，也可能从4月，也可能5月，也可能6月、7月、8月，啊，这个甚至到9月都是不是还可以称年中，是吧？这么一段时间，啊，这是中共一大已经认定中国共产党的实际诞生是在20年的年中，啊，所以我们现在把21年的7月1号作为这个中国共产党诞生的日子，实际上只是一个象征的意义，啊，不是一个实际的那个产生的。当然这个建党的经过呀，我想这个很多研究者的论文著作里面已经说的差不多啊，那就是中国已经有了这么一批知识分子啊，有教授啊，有学生啊，以北大为核心啊，他们已经开始在研究马克思主义，也甚至信仰了马克思主义啊，也开始考虑要成立什么组织啊，但是还没有真正把成立组织来提上日程的啊。这个时候共产国际代表来了啊，苏联人来了啊，俄国人来了啊，来，他们负有的使命就是要在中国建立共产主义组织，建立共产党，啊，以加入他们这个整个国际共产主义的运动作为一部分，去有力的支持啊，这个世界的无产阶级革命，打击帝国主义的后院，啊，让在这个殖民地半殖民地地方要给帝国主义烧一把火啊，使他们没有更多的能够集中力量去进攻苏联，是吧？去干涉苏联的这个十月革命啊，这是一个很实际的目的啊。那么这个最重要的，它带来了这个政治上的一种理想，一种新的主义啊，这个是和殖民地半殖民地这些落后国家的实际需要可以相结合的啊，和这个有它的群众基础啊。另外当然也带来了这个物质上的武器啊，他们可以给经费啊，你要建党可以给你经费，可以给你活动去支持啊。所以这个在这个情况下啊，这个南陈北李就开始策划建立共产党啊，而他们主要是通过他们的学生啊，这些学生都是北大的啊，这个而且这些学生都是一个是要毕业的，毕业以后都就到各地去了啊，正好你就去建党吧啊，再一个学生是要放假的，在校学生也是要放假的，放假你就回家了啊，回家你就来传播共产主义，来建党啊，所以很多这个地方的这个绝大部分啊，这个地方党的这些建立呢都是跟北大的学生有关系，因为他那个地方有学生到北大读书啊，或者毕业回去了啊，广州上海啊，这个长沙啊，这个什么就都有这个情况，或者放假回去了啊，这个都有这个情况，所以他们在那儿就传播了这个陈独秀李大钊他们的这种这个共产主义的思想和建党的这种愿望啊。
那么这个报告里面说，哎，这个领导人是享有威望的新青年主编啊，陈同志啊，这显然是指陈独秀。因此我想不管怎么讲南陈北李，我们丝毫不否认李大钊的历史地位，但是陈独秀的这个地位是无可置疑啊，就是在当时认为他是共产党这个共产主义组织的享有威望的领导人啊，享有威望的领导人啊，他是新青年的主编啊，那么用毛泽东的话说吧啊，陈独秀他是五四运动的一个总司令啊，那么实际上这个陈独秀也是中国共产党的总司令啊，这一点没有什么可说啊。那好，现在最重要的是这么一句话，说这个起初啊，这个共产主义组织啊，在上海啊，一共只有五个人，就上海这个党组织是有五个人啊，起初有五个人，那么到了21年7月的时候有几个人啊，从20年的年中到这个7月有几个人，这个没有具体说，但是下面说这个组织逐渐扩大其活动范围，现在已有六个小组啊，这六个小组包不包括上海啊，对这个解读是不一样的。要是不包括上海，那就可以理解成是七个啊，除了上海以外还有七个地方的共产党组织啊，可是呢要包括上海在里面，那就六个了，那就除了上海还有五个了啊。不管怎么样，这个是一个需要研究的问题啊。现在我们可能越研究发现那个时候的地方共产党组织更多越多啊，那不止七个，那甚至八个九个都可以找出来啊，像我们把那个四川重庆不是已经找出来了吗，是吧？不管怎么样，他在里面说有53个党员啊，这有整有零的啊，这是党员是53个，一个也不是54也不是50多啊，不是这么说的。所以这个我就想这个当时啊，这个对党员的这个数啊是怎么统计的啊，应该说是各地来的这些代表他们在代表大会上报告各地情况的时候说我们有几个党员，是这么说出来的啊。总而言之是53个成员啊，可是直到今天为止我们没有发现任何迹象是说当时入党是要登记的，是要有个书面的什么东西啊，基本没有啊，就是说这个入党手续在那个时候没有那么严格，没那么严密啊，这一点大家要理解历史的时候一定要啊，就是你参加共产党了啊，这可能就是口头上的一句啊，或者我参加共产党了，我来参加你们的会议啊，你们共产党的支部或者叫小组来开会，那就来了就算了啊，你只要第二次你没走啊，你还继续参加，那就行了。完了那边有个无政府主义啊，我们跟他们吵了一架，那你站在我们这边了哈，那你就算共产党，他们就算无政府主义，可能就这么一个手续大概就有啊。所以一直到这个活到建国以后的这些啊，中共第一批党员啊，包括毛泽东、董必武，他们始终也没说得出来他们入党的时候履行了什么手续，谁是入党介绍人，谁是这支部书记，这个都没有啊。那么建党之初我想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啊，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完全可以理解啊。可是他们有53个人啊，而且除了上海以外六个小组，就七个小组啊，我们往多了算啊，按照这个文件七个小组。所以代表大会呢定于是6月20号召开啊，可是呢这个北京、汉口啊、广州、长沙、济南和日本的代表，这已经就说了六个地方了啊，就是北京有小组，那肯定汉口啊、广州、长沙、济南、日本啊，这个代表直到7月23日才到达上海，于是代表大会开幕了啊。这个于是用的就是让我们就说就有点不敢肯定他到底是7月23号那天开的呢，还是24号了啊。因为这个在英文或者俄文里面那个表示 then 然后啊，就这个人在到了以后那样我们就开啊，你可以理解成当天，也可能理解成第二天啊，这甚至晚一两天都有可能。所以一般现在还是认为啊，一大开幕的时间是7月23号啊，就按这个最快的时间来理解，也是7月23号啊，因为23号才这些地方代表才到齐啊，才到达上海啊，应该是到齐了啊，因为从后来参加一大的人的回忆来看，实际上是有先有后到，而且也不可能说六个地方的人一起到，是吧？那时候的交通工具哪有今天这么说坐高铁一下这个都在同一天23号就到了，是吧？
啊，那你坐船，我坐火车，他甚至有的坐别的什么工具，从这个日本来怎么，反正这个到上海是陆陆续续啊，所以有的先到的就住在博文女校住了很长一段时间啊，所以23号是到期以后开会了，啊，于是代表大会开幕了啊，大家注意这句话，下面这句话非常重要啊，也是今天争论不休啊的一个答案就在这儿。说什么呢？说参加大会的有12名代表，清清楚楚的说有12名代表，啊，他们来自7个地方啊，所以你看那个6个党就是，刚才说的啊，这个组织逐渐扩大其活动范围，现在已有6个小组，这6个小组呢应该说不包括上海，按照这个行文的逻辑，是吧？因为来自7个地方，已经是7个地方了，是吧？所以每个地方一个组织的话，啊，来自7个地方，这个7个地方当然就包括了上海，啊。咱们来自7个地方，包括上海，这打了括号啊，在里面啊，这原文啊，而且呢，12个代表啊，来自7个地方，你看他说的非常清楚，2个地方各有1名代表，哎，5个地方各有2名代表，那就对12个代表这一点不容再怀疑，说什么13个代表，那就是有问题了啊，因为你要会算数啊，对不对？2个地方一个啊，那就是2个人啊，5个地方2名，那就10个人啊，这个2加10等于几啊？就是12个代表啊。所以，关于中共一大代表到底12人说还是13人说啊，这一点上，我是坚信12人坚信12人，那就有个问题，在大家所说的这13人里面，谁是谁不是？这个后来的学者做学问呢，有一点这个，容易自己迷惑自己或者迷惑别人的那个，就是太容易迁就现实，迁就自己做学问那个时候所处的现实那个什么了，是吧？他找了这13个人，可能个个都觉得都是老革命，谁也惹不起，是吧？你也不能说谁没参加，好，那就13个人吧，那一共有13个人嘛，是，啊，现在数来数去能数出13个人来，啊，但是呢。原始文献写的清清楚楚，12个人，啊，而且这个2个地方是各1名，啊，5个地方各2名，啊，那没有怀疑的余地了。你算错了，说糊涂了，或者是字儿写错了，啊，这都不可能了，那好，我们就看一看啊，上海参加的是李达、李汉俊，啊，这是两位，这两位，所有就是有些代表是没有留回忆的啊，李汉俊没有留下回忆。那么，所有有回忆的代表都谈到了他们参加大会的情况，啊，他们哪天的会参加了，或者在会上说了什么，啊，这是说得出来的，啊，北京的代表是张国焘、刘仁静，啊，这个更不容怀疑了，啊，因为张国焘他不仅参加，他是大会的主持人，实际上是主席，啊，一大陈独秀、李大钊没去的情况下，张国焘是主席，啊，所以也看他的地位还是不低。对于一大，他有很具体的回忆啊，到底会上讨论的什么，争论的什么，这个谁表现怎么样，啊，都有些点评的啊。刘仁静啊，这个人活的时间很长啊，一直到80年代，我还访问过他，也还记得一大的很多事儿啊，这个开会的很多事儿啊，也写了回忆，也有口述采访，所以这个没有问题，也参加。汉口代表啊，董必武、陈潭秋这2个毫无问题啊，都留下了回忆，都留下了回忆。而陈潭秋是最早啊，在一大代表里面是最早啊回忆一大，留下文字记录交给共产国际的啊这个人，啊，才十几年过去，他就给共产国际写了一个关于中共一大的情况的一个啊那个，我们可能后面要谈啊。那董必武当然大家都知道，一直啊担任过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代主席吧啊是吗？这个一直对一大是保持着很强的记忆的啊，这个所以这个，而且汉口只能有2个代表，而且大家注意。这个代表不代表省，啊，他不说代表什么省什么省，他都讲那个地方。你看啊，这个他这里头说的，来自北京、汉口、广州、长沙、济南，啊，这都是城市，具体那个城市，可见那时候的交通信息以及这个人们政治活动那个范围啊，它不会很大，啊，不是说我在这个长沙，我就能代表湖南省，啊，那湖南那个，很多地方他去不了。啊，那个到不了，影响到不了，他没有那么大的那个，但是，所以写的都是这个
所指的地方是指的这个城市，啊，那我们一说就是什么省的什么共产主义组织，什么省的，这个可能有点问题，可能有点问题啊，未必，啊，你看那个四川省那个，他就说他是重庆，他不说他是成都，对不对？他说他是重庆，对吧？可能那个时候重庆比成都交通更方便一些，那他靠着江就出来了，是吧？长江就出来了，你成都怎么那时候没火车呀？啊，所以这个是都是中心城市，看到这个地方啊，所以。代表也是按城市来算，是吧？济南王尽美、邓恩明这两位呢都没有留下任何回忆，牺牲的比较早啊，牺牲的比较早。这个国共内战以后，可能很快就牺牲了。这个虽然他们自己没有回忆，不能够证明说我就参加了一大，我那个一大怎么回事说不出来啊。但是别人都回忆到他们，所有的有回忆的人提到山东这个代表没有意义，没有意义啊，都是觉得他们，但是很年轻。确实也不大记得他们在会上说了什么，做了什么，啊，关于他们的这个活动和发言的情况，没有回忆材料，啊，日本周佛海，哎，这个不用说，很活跃，啊，政坛上很活跃，啊，他对一大他写了回忆，啊，所以他参加也没有问题，没有人否认他，啊，而且我要补回来啊，这个讲到广州的代表，啊，就是陈公博、包惠僧，啊。这个应该是没有问题，因为啊，你想这个，他是说的，就是广州市啊，这两个代表啊，因为他们都是有回忆录的啊，都是，而且回忆得很详细，很详细啊，一大怎么开的，什么情况啊，我怎么说的，他怎么说的，这个那个人怎么讲的，我这，而且还是很核心的人物啊，其中特别是包惠僧。啊，你包惠僧、陈公博他们都是从广州直接把陈独秀的这个意见带来的，啊，那个陈独秀写了一个书面的意见给一大，啊，那由陈公博带过来的，啊，那个包惠僧也是直接在传达这个陈独秀的意见，啊，所以这都是很权威。但是包惠僧的身份恰恰被质疑，啊，说他，可能不是正式代表，是什么特派的代表，陈独秀指派的代表或者是什么，就是认为他很特殊，这个看法是很有问题，啊。包惠僧本人坚决否认，啊，因为凡是认为他是指派代表、特派代表或者记者什么，啊，那都是没有参加一大的那些人，没有参加一大那些人，啊，是后面的这些研究者，而他是参加了一大的人，参加一大的人里面没有人这么说他，没有人认为他有这个身份，而他自己本人参加一大，他坚决否认自己是这么一个身份，就是广州的代表，啊，这个，而且他把广州这个。当时开会啊，党组织开会怎么选代表的这个情况都说得很清楚，他说得很清楚，比陈公博说得还清楚，啊，就是在这大家开会，说陈独秀应该去，啊，陈独秀说我实在太忙，这事儿太多，我去不了，啊，说那个还是看这个情况啊，你们大家都是各有事儿的，但是比较走得开的，陈公博啊可以去，包惠僧啊你们去吧，啊，点了两个人，陈独秀点了两个人，让陈公博和包惠僧去。啊，所以我们今天要研究，就是说，如果说因为这个包惠僧是陈独秀点名派去的，那他就算陈独秀的特派代表啊，或者是陈独秀指派的代表，不是小组选的啊。那第一，陈公博呢也是陈独秀点的呀，是吧？怎么就成正式代表了呢？第二，广州党组织到底有选举这个程序没有啊？难说啊。如果说陈独秀说了算。啊，那个威望在那里啊，他说了算。那包惠僧讲的就是这么个情况，那就陈独秀定了。啊，如果说有选举，那两个人应该是一块选出来啊。现在没有回忆到有选举啊，所以说两个都是陈独秀来在开党组织会议的时候讲的，点的名。所以认为包惠僧这个不是正式代表这一说是根本不能成立的，根本不能成立啊，没有任何证据，没有任何证据啊，你这证据很薄弱啊，比说。何叔衡是代表，是正式代表，那个证据还要薄弱，啊，所以这个就难。而长沙啊，两位毛泽东、何叔衡，啊，这个呢，毫无疑问是到了中共一大，啊，两位都毫无疑问到了，是长沙来的，但是是不是选出来的也难说啊。而这个长沙呢，就是有一个很大的问题，证明到现在啊。这个研究来研究去啊，包括这个全国的党史工作者、长沙、湖南地方党史工作者，找不出在一大之前长沙成立过共产主义组织或者共产党支部或者共产主义小组或者叫什么，凡是有"共产"这两个字的任何组织，啊，
所以长沙在中共一大之前有没有建党，有没有建立党的一个分支机构或者党的组织啊？确实现在很可能是没有啊，至少有的证据是没有啊。那你长沙建立的是什么？大家当然耳熟能详啊，新民学会。那新民学会大家知道是，这是很外围的组织，而且根本就不能算共产党的外围组织，是吧？这个很庞杂了啊，是一个进步的啊，这个以这个青年知识分子为核心的一个团体，不错的啊，革命团体也可以。建立了马克思主义研究会，可能有这样的组织啊，这个接近共产党，马克思主义研究会。但是大家知道，这个不等于党啊，不等于组织啊，不等于党组织啊。建立了什么呢？建立了社会主义青年团。啊，有的回忆啊，根据有的回忆，因为当时没有什么太多的文字材料，有的回忆是建立的青年团，建立青年团在各地啊都有，很普遍有这样的情况，就是确实在组建党的之前或者组建党的过程中啊，先建立了或者同时建立了这个共团的组织，而且这些人都是20岁左右啊，你可能这个王尽美、邓恩明那个时候还不见得有20岁啊。这个很多人也就20岁出头啊，就是大部分是这么一批人啊。董必武年纪稍大一点，也就30岁左右，是吧？你想他们如果说建立青年团啊，包括在欧洲的啊，那个周恩来他们这批人啊，那是很正常的啊，建立一个青年团啊。但是建立共产党就是进一步的组织了，是吧？所以这些建党的人啊，先或者同时参加了当地的团组织或者全国性的团组织啊，这个是很有可能啊，都很普遍。可是问题就出在你如果是青年团，以这个身份，你以新民学会或者马克思主义研究会的身份来出席一大，肯定有点问题，是吧？你以青年团的这个选的代表这个身份来出席一大呢，也有问题。就是说，毛泽东没有问题啊，因为他是北大帮啊，北大回去他也认识陈独秀，也认识李大钊，也可能受了北大这方面的派遣，你到长沙要负责建立这个共产党组织，那他这个当建党是一步一步的，是吧？他就成立。在新民学会啊，他的这个老的组织的基础上建立马克思主义研究会啊，因为新民学会很多人是不信仰马克思主义的啊，那不需要参加这个马克思主义研究会，他只能建立一个马克思主义研究会，然后建立青年团啊，就是找这么一批更进步的啊，或者更激进的，或者是更共产的，更倾向共产党的啊，这样一批人建立青年团组织，然后下一步要建立共产党，是吧？这个目标是很明显，他是去湖南建党的人啊，所以他来开一大毫无问题，你们派我去建党，我现在就给你们带来这个长沙的这个情况啊，来，你这不第一次代表大会嘛，对吧？也不一定说都已经成立了才来，对吧？都有的地方组织才来。可是何叔衡有点问题，那时候40多岁了，40多岁在20年代的中国是算比较年纪比较大了，今天我想这个在座的可能80岁的都有吧，我这个，那很年轻啊，80岁还很年轻，但是那时候40岁就有点，而且40岁你说你是青年团的代表，这个。有点问题了啊，这个问题就可能出在这儿了哈，我只能说是问题出在这儿。那么我们要进一步的来研究中共代表的这个，因为这个很重要，因为你说代表大会多一个少一个有什么关系哈？那个现在来讲没什么关系是吧？那个可能这个并不是说很紧要，但是那个时候你既然建党的第一次代表大会啊，谁是代表谁不是啊？那个确实还是有兴趣来把它弄清楚，就参加的这些人里，因为。牺牲去世啊，没有活到这个中国共产党非常蓬勃红火的那一天，没有去，被别人簇拥着包围着啊，留下你当时怎么样啊，记忆啊，没留下记忆啊，自己也没想到要写啊，那么有4个人是这样的情况，就王尽美、邓恩明啊、李汉俊、何叔衡啊，他们就在1927年到这个37年这一段吧啊，就去世了啊，被牺牲了吧，基本都是牺牲了。啊，被杀了，当然这个像李汉俊后来可能也就没有再参加共产党的活动了啊，这个但是也是被杀了，总而言之，这他们没有任何回忆，就是自己不能证明自己是参加了一大，而何叔衡呢，实际上有一封信，在1929年莫斯科，29年的莫斯科呢，就是开始要反托了，要什么？但不管怎么样，当时他在的那个莫斯科大学吧，是吧？要中山大学，要他写一个自己的那个自传性的东西，这个自传就涉及到中共一大，那么我们现在不知道他给董必武的原信是怎么写的啊，只看到了董必武给他的回信，这个回信是有1929年，
回信是回什么呢？是回答中共一大怎么开的啊，怎么个情况，怎么个情况啊，就是当时是什么时候，大概什么时候开的，到底哪些人参加了，这个有几个，有几个什么地方来的人，是吧？完了以后，这个会上大致讨论了些什么情况，很简短那个信啊。就在那个情况下呢，董必武所能记起的东西并不多，看这个样子啊。但是问题就是说，如果这个回信的内容是针对来信的内容的话，那来信应该问一大是什么情况啊。那么来问的话呢，就有两种情况，一种是对一大可能就不太了解，不太清楚啊，所以我要问问你，我是到了一大去，但是这个情况不太了解，你跟我讲讲怎么个情况啊。那么董必武就尽其所知给他讲了啊。那当然再一种情况，就也可能是在对情况，说我只知道这么点儿，我只记得这么点儿啊，你还记得多少啊，这种可能性也有。但是呢，前一种可能性更大啊，因为从那个董必武的回信来说，根本没提这个何叔衡对一大的情况有什么回忆啊，哪些意对了，哪些意错了，哪些和我的有出入，没提这个事儿，就完全是跟一个，就像跟一个不知道一大的情况的人在讲一大是怎么回事儿，这么一个信。这个信呢也各种那个资料集里都有啊，很难，很容易找到啊，不难找啊，大家也可以看一看，也可以判断一下。那就1929年何叔衡有这么一个信，这是他唯一的啊一个间接的一个材料，因为不是他自己的信我们看不到，没看到在哪儿啊，只看到董必武给他的回信，这个回信是在告诉一个人这个一大是怎么个情况，告诉他。所以也而且也让他说啊，张国焘同志还在，也在莫斯科，是吧？你也可以问问他去啊，他可能知道的比我更多吧，大概这么个意思。张国焘毕竟是一大的主持人嘛。哎，那这个就有点奇怪啊，就说这个如果说何叔衡参加了第一次代表大会啊，这个信是有点奇怪的啊。那么我们呢也可以沿着这个去讨论啊。再一个情况就是没有被回忆啊，就是他没有，有没有回忆是另一回事，就有没有被一大的其他人回忆起来说他在会上干了什么。没有被回忆的啊，就是被回忆他在一大会议上的表现的就三个人啊，王尽美、邓恩明、何叔衡啊。一般提很多回忆录里提参加一大的代表啊，或者说到湖南有两个啊，或者说有何叔衡啊，可是谁也说不出何叔衡在一大上就是说了什么做了什么，一大会议期间什么表现。但是对别人啊，王尽美、邓恩明也没有啊，说山东来两个人啊，可能是王尽美、邓恩明，我记得啊，或者是就是王尽美、邓恩明，或者我记不清这个名字，反正是来两个年轻人。总而言之，也没谈到他们有什么活动，有什么话啊，但是何叔衡也没有啊。那么我是觉得呢，这个我们大概能够认定的是，何叔衡呢是到了这个上海啊，这个来参加一大，被派或者被选派。或者被毛泽东带着，反正湖南到底怎么出来的这两个代表我们不清楚，因为肯定没有党组织啊，所以他怎么选的或者怎么，这个我们不清楚。那他来了啊，来了以后参没参加一大，参加了多少难说。为什么呢？因为一大的主持人是张国焘啊，张国焘呢有一个回忆，张国焘的回忆啊，这个回忆一般咱们图书馆也都有啊，虽然是作为内部的图书，大家可以去看看，写的还是蛮有意思啊。这是对历史的另类的叙事啊，另类的叙事，因为他一直作为另类了啊。他就直接说何叔衡啊，这个来了以后他们觉得这个人很奇怪啊，这个年纪那么大啊，这个又不懂多少马克思主义，好像没这方面的知识，怎么是共产党？因为他没提湖南有没有共产党，他说这个好像代表资格不有问题不够啊。他们审查了一下这个代表资格啊，觉得他不行啊，他年龄啊，然后呢就取消了他的这个代表资格，然后让毛泽东通知他啊，不要参加一大了啊。那么毛泽东就，张国焘说的有鼻子有眼儿啊，说这个毛泽东就以这个湖南有某项紧急工作需要处理啊为由啊，就等于打发何叔衡就离开了。可是这个是不是离开了啊？是不是真的就没参加啊？还是有待进一步研究啊。总而言之，研究到目前这个情况，我们可以肯定的是什么呢？我能够肯定的，中共是12个代表啊，这个一大上是12个代表啊，而且这个代表资格没有什么正式非正式什么什么，说找个记者来听一下什么，不可能的是吧？这种会这么秘密，而且是在共产国际代表有丰富地下工作斗争经验的这些外国共产党人的这个直接参与下来建党这么一个大会，
随便弄个记者什么什么什么来参加，不可能的是吧？包惠曾这种身份都不存在，啊，而且不分什么指派不指派，因为那个时候这个我想代表资格，并没有什么特别严格的一个界定，必须要什么样，是吧？你既然广州有党组织，而且你是在党组织开会，完了陈独秀派，那陈独秀派有什么不可以啊？是吧？那太权威了，是吧？那就是他不来也要选他做党的总书记的，是吧？这些人都是陈独秀的学生。啊，而且这些人包惠曾，包括都是跟陈独秀有很密切的关系，跟北大有很密切的关系，啊，所以他们互相是认同的，他们互相是完全认同的，包括王尽美、邓恩铭啊，都是北大的学生，原来，是吧？所以他们互相是认同的，而贺树亨不是，啊，这里面可能只有贺树亨不跟北大没关系，是吧？跟陈独秀也没什么关系，不认识陈独秀，啊，董必武他们都认识，啊，董必武当然不是北大的，但是认识，是吧？那这都是这么串起来的一个共产党的这个第一批党员，啊。所以，只能说十二人是由党的原始文献清清楚楚地写明白了的，而且是两个地方各一名，五个地方各两名，这已经很清楚，就是十二名，没有十三人啊。那么就是现在有的十三人，你谁是谁不是？谁是谁不是？包惠曾肯定是啊，这个我可以这么说啊。这个当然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一个 puzzle，一个历史的那个什么解题吧，大家可以这个。再去考虑这个问题了啊，再去理解这个问题，那么一大代表与北大，这个我想说的就是这些代表，就刚才已经反复讲过了哈，跟北大就是这么一个关系，那我不知道这个事哈，这个大家是不是还有什么疑问？下面我要讲一讲董必武同志关于鉴别一大文件给中央档案馆的复信啊，这个复信是1959年9月5号写的。是因为中央档案馆呢，可能在年初或者什么时候送了他一批共产国际转过来的材料，转交给中共中央档案馆的材料，啊，这个材料里面就有中国共产党啊驻共产国际代表团的档案，档案里面就有关于一大的这些档案，这个档案呢就是我刚刚说的这几个文件啊，交给董必武看，董必武没有很慎重这个人啊，董必武是学法律的啊，他也做过这个在共产党这个。边区啊，什么政府里面也做过这个司法方面的这个主管，他很慎重啊，一直就压着没有答复，可能也在考虑，也在判断，也在反复看，啊，他最后答复是，那就过了一段时间，说我认为是比较可靠的材料，啊，比较可靠，你转来的就刚才我说的这三个材料啊，这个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啊，第一个纲领，第一个决议，但是呢，他说比较可靠。字斟句酌，不是说绝对可靠，完全可靠，啊，跟我那个判断不一样。我认为就完全可靠，这个没什么可怀疑的啊。他说比较可靠，比较可靠，为什么是比较呢？他说这三个文件有漏洞，什么漏洞？他只有俄文而无中文，那这个俄文没中文当然是个问题啊。但是有两种情况都有可能，一个是有中文啊，中文稿。啊，但是中文稿没有提交给共产国际，或者到了共产国际没提交到中国代表团这个档案没入党，啊，不知道怎么就的，但是呢，根据中文稿译成的俄文，啊，这个大家都能看得懂，啊，就跟很好理解，在苏联，俄文是通用语言，对吧？就像在中国中文是通用语言一样，你交给我一个报告，啊，你是用根据俄文的那个什么起草，啊，完了翻译成中文的，那我当然我还是看中文，我不会看俄文。啊，在俄国也是一样，你根据中文翻译成俄文的，那我看的是俄文，是吧？所有驻共产国际的中国代表的俄文都很好，是吧？所以把俄文留档了，这是一种可能。再一种可能，原报告就是用俄文写，没有用中文，没有中文稿，连中文稿都没有。啊，那有稿这个没有交到共产国际，或者到了共产国际没入这个中国代表团档案，这个可能性是有，但是根本就没有中文稿的这个可能性也有。啊，因为起草这个文件的人啊。有可能是一个俄文非常好的啊，中国共产党的早期活动家，比如章太雷啊这样的人啊，也有可能就是共产国际代表，用中国这个的同志的这个，根据中国同志的口述啊，或者根据他们的语气啊，就写了这个报告，就是用俄文写的啊，这个所以这个漏洞我觉得好填补，好解释，作者未具名啊，这是问题，但是没有具名，你可以看出是不是。比如说是1921年的文件呢，是吧？这完全可以看出来，这是21年的文件，是关于党代表大会的文件，而且是参加了党代表大会的人才能知道这些事儿啊，这么一个文件啊，所以这个
没有具名嘛，也可能是跟后来的习惯不太一样啊，但也可能是因为在秘密工作的情况下啊，他就因为这个文件很可能是在中国形成的，然后又从中国带到俄国，带到莫斯科去提交的，所以就是怕暴露啊，写谁啊？写这个张三李四是吧？那到时候你查起来怎么办？啊，这个被捕了怎么办是吧？所以这个就没具名，无年月日或仅有年份而无月日啊，就是有的文件是有年份而无月日啊，这个就是，我觉得就比较好理解，因为这个文件可能也不是一蹴而就的，一下就形成的，也可能是经过了先开始写，完了到最后定稿，大概有一段时间没有年月日。再一个，为了保密啊，为了秘密传送传递啊，可能没有这个年月日啊，因为当时是在白色恐怖下秘密活动嘛，无收发文的地点啊等等，这都可以理解。所以作为唯一可靠的材料是有问题的啊，这个。我觉得董必武说的就是从法律角度有点问题，是吧？确实，要他说是唯一可靠，那是有问题啊。从我们搞历史的这个角度来讲啊，这个是原始材料，是1921年产生的，这个材料没有问题，不一定是七月份就写出来了啊，也不一定是在代表大会上，就是大家讨论的那个稿子，不一定是这个啊。但是最后反正在21年就写了，从他这个整个行文来讲是21年的啊。接着董必武说，他说比如啊，一大代表人数。啊，大会产生了什么中央机构和通过哪些中央文件等问题，啊，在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议文中，啊，我刚刚详细讲的这个文件都明白地答复了，啊，你看，他接着就说这个材料还是可信的，啊，你看就是他代表人数12个人是吧？中央机构是当时叫中央局，不是叫中央委员会，不叫什么，啊，叫中央局，啊，通过哪些文件，啊，一个纲领，一个工作决议，这个。这个第一次代表大会这个议文当中都明白的答复了，啊，我过去对一大代表人数是同意陈潭秋同志回忆的说法，今后我愿意放弃这个意见，我愿意放弃这个意见。他原来就认为13人，他数了数是13人，啊，他也没在意这个12人是怎么的，但是看了这个文件以后，因为他认为这是原始文件更可信，那他就放弃了13人的说法，他就认为是12人。而且他坚持13人，他也不认为包惠曾就是湖北代表，啊，他说是从广州来的，广州代表，啊，所以他对包惠曾的这个第一，包惠曾是共产党人，1921年的时候是共产党人，啊，包惠曾后来脱党了，啊，27年以后吧，啊，但那个时候是共产党人，这个董必武没有问题哈，啊，而且是广州来的没问题。陈潭秋啊，这个回忆，我们后面可能要说到啊。他是最早的一份回忆啊，36年还是30几年给共产国际，在共产国际啊写讲的一个中共一大成立的情况，他也是数来数去是13个人，所以董必武看了以后大概也就认为是13个人了啊，就是这样，因为他们都是湖北来的嘛，所以这个对包惠曾印象都很深啊，又在一大上可能确实见到了何叔衡，所以想不起来这个有谁没参加啊，这个所以愿意，但是看了这个文件以后12人说啊，他赞成。他赞成，所以也是还是认为这个文献是可靠的。实际上，从苏联接收来的档案中有一份第一届中央委员会的名单啊，共有下列9人，就是有陈独秀，而且括号是总书记，啊，张泽涛，这个李汉俊、毛泽东、李大钊、李达，括号是宣传鼓动主任，啊，周佛海是副书记啊，这个杨明斋，宣传部组织部副部长，那部长这个是谁呀？宣传部啊，那可能应该李达宣传部，那组织部部长是谁啊？都没讲啊。刘仁静啊，宣传部副部长啊。这个董必武接着写啊，说这份材料如果和上述3个文件是放在一起，我同样认为是比较可靠的啊。那如果有这个文件的话，董必武确实看到了这个文件，那我们都可以知道第一届中央委员会了，有个名单了啊。到底这个文件是不是中共一大的文件，还是后来补的，还是后面的什么代表大会的文件？我们现在的问题就是没有看到公布这个档案，啊，在中央档案馆公布的，啊，中共一大的6份文件里面没有这个材料，而这个董必武是看到了这个材料，这个材料是给董必武看过，就有这个材料，那有这个材料是没公布，还是说又没找到了？我就不清楚了，啊，这是研究一大的一个很有意思的问题啊。很重要，从这个材料来看，啊，因为这中共第一届委员会的名单，而且这个委员会哪9个人的名字都写在上面的，啊，都写在上面的，哎，所以这个，
而且董必武鉴定是认为比较可靠啊，而且这个文件里面还写的是委托党中央局起草党章，啊，选举三位同志组成书记处，并选出组织部和宣传委员会，啊，这个文件里既然这么写，那我们看其中这个组织和宣传机构可以得到这个董老那个复信的印证，啊，可是这个宣传可不叫宣传部，叫宣传委员会，啊，那这个而且有个三人组成的书记处，啊，这是九个委员，有三人书记处。啊，哪三人？我们当然很想知道，是吧？这个组织机构的名称也不一样，所以这个事儿就是说，中共一大其实没搞清楚的事儿还挺多啊。我就想举，尽管大家都很重视这个一大啊，那么这个也有陈潭秋的这个回忆。陈潭秋1936年回忆是说什么呢？说关于这个一大成立的这个党的中央机构啊，他说主要就是。比较分散，这个大家都还不成熟，因此决定不组织正式的中央，也就是说没有个中央委员会啊，没有组织正式的中央，啊，为得与存在的个别支部发生联系，建立党的中央局，啊，党的名称为中国共产党，啊，这一点毫不含糊啊，中国共产党一开始就叫中国共产党，啊，它不是像一会儿什么叫了劳动党了，一会儿叫什么中国共产主义什么什么都没有，它就叫共产党。这个名称啊，而在临时中央局里选张国焘、陈独秀。李达为委员，啊，这个临时中央局啊，就根据陈潭秋的回忆，这个有一个临时中央局啊，这个他们有三个委员，完了还有三个候补，周佛海、李汉俊、刘仁静为候补。这个和董必武这个复信当中所讲的啊，这个苏联档案当中记载的九个中央委员啊，而且是个中央委员会啊，这个是有出入了，这个有出入了。而且没说是临时中央局，只说是中央局啊，有没有临时这两个字也有问题。但是选了三个同志啊，这个是组成书记处，这个好像讲的是，是这么。但是在陈潭秋的回忆录里，这个不叫书记处啊，就叫临时中央局，就临时中央局的委员、候补委员啊，分这么两层。所以这个说法呢，得到原始档案的部分印证。啊，那么分歧就在于他到底是叫中央局啊，叫临时中央局啊，是中央委员会九个人呢，还是什么？完了还有个三人书记处有没有啊？还是中央局就是三个人啊？无所谓叫中央局还是叫书记处，啊，这个其实在中共成立的组织史上还是一个不清楚的问题，啊，好，这些不清楚的问题我们说了以后呢，我们接着看这个，还是看这个原始文件啊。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接着就说，主席张同志啊，在第一次会议上说明了这次代表大会的意义。大会必须制定纲领和实际工作计划，啊，那给大会来布置任务啊，你们要干什么？咱们要干什么？这个事儿是张国焘的事儿，啊，是主席啊，他不是说主持人啊，这么含糊的一个说法，啊，一大的啊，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的主席啊，是张国焘，啊，所以这个张国焘这个历史地位啊，必须得承认，啊，那么这个纲领和实际工作计划啊，确实也是有的啊，所以这个也是在他的。主持参与下来制定的啊，然后这个文件接着说，说希夫辽特同志啊和尼克尔斯基同志出席了第一次代表大会啊，并给我们做了宝贵的指示。希夫辽特呢就是马林啊，这是我们最熟悉的名字是马林啊，他的荷兰他是荷兰人啊，荷兰的名字啊亨德利克斯啊叫亨德利克斯斯内弗利特啊是这么一个名字啊，他有很丰富的啊这个。共产党活动的经验，而且呢，代表着欧洲的这个宗主国的这个共产党啊，到这个殖民地，到他们的附属国殖民地，印度尼西亚啊，那时候叫爪哇，是吧？到那儿去做了一段开展共产主义活动的这么个经验，在那里帮助建立了印度尼西亚的共产主义组织，而且发明了一个后来被认为是很适合这个东方殖民地半殖民地啊，这个落后国家这个。共产党活动和斗争的一个经验，就是说这些地方的共产党呢，它不可能有很大的群众基础啊，因为那个地方没形成工人阶级。你现在按照共产党的传统战略依靠工人阶级，这个就靠不了。靠不了怎么办？没关系啊，利用这个当地的民族主义的运动啊，反对帝国主义的情绪啊，参加这个民族组织的啊反帝斗争啊。你反正共产党也是为了反帝嘛，那个时候也是为了配合苏联嘛，是吧？也是为了这个世界革命嘛。那你好，你这个。可以去参加这个民族主义的政治组织，
啊，这就很类似于在印度尼西亚啊，那个叫一个什么联盟我忘了，他就让共产党参加进去了，啊，而且呢，参加进去以后得到了很迅速的发展，啊，共产党发展壮大的很迅速，因为迅速的接近了大量的群众，啊，就非工人阶级以外的这一部分群众，啊，那当然这个对他在指导中国革命就很有作用了，啊，所以这个西普廖特同志，他后来把这个经验就带到共产国际代表大会上去了，啊，世界大会上去，然后报告给了列宁，很受列宁的赞赏。啊，其他一些殖民地落后国啊，殖民地落后国的这个共产党人也是英雄所见略同啊，提出了这个问题，啊，说我们这些国家没有不是资本主义社会，没形成资产阶级、无产阶级两个那么单纯的这种对立，也没有一个强大的工人阶级团体的一个群众基础，我们共产党怎么活动？依靠谁？依靠对象是什么？是吧？那革命对象是谁？啊，这个问题都不约而同啊，认为还得是先搞这个资产阶级民主革命。属于资产阶级民主，在马克思主义的定义里面，属于资产阶级民主革命的那摊事儿，把那个事儿做了以后，才能在形成资本主义社会以后，才能建立啊这个共产党的这个革命吧，是吧？才能发动这个。那列宁就采用了啊，在共产国际第二次代表大会上啊，这个1920年吧啊，第二次代表大会上啊，就写了这个东方和殖民地问题的。报告做了这个报告，这个报告的起草人是印度共产党的领袖，叫罗毅，啊，这个罗毅后来也被派到中国来指导中国革命。好，这样对民族殖民地问题就有了进一步的认识，但是这个认识传到中国比较晚，在召开中共一大的时候还没有传来，没有传来，而尼克尔这个不是尼克尔斯基，那个马林西普廖特啊，他来了，他把这个经验带来了，所以他在发言当中谈到了他在爪哇的活动，并且向我们就像。中国的这批年轻的党员们建议要特别注意建立工人组织啊，特别注意建立工人组织，但实际上说的是嗯，你们虽然是工人的党，但是你们得去靠工人以外的这个革命群众啊，来进行革命活动啊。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啊，共产国际对中共的建党啊，从思想上、理论上、组织上啊，这个到战略策略上啊，都给予了非常具体实在的这个指导帮助啊，没有共产国际，这个中共建立不了，啊，这个时候建立不了，啊，这个要认为中国共产党是自然而然自己这个内部就能够产生的啊，这个观点和认为中国共产党是外边来强加给中国的这个一样是荒谬的，一样是荒谬的啊，没有这两个的结合是不可能的，啊，这是你不能从一个片面走另一个片面啊，所以这个是我的一个看法啊，那么就是像马林这样的经验和影响。啊，对于后来的中国共产党人啊，去和反帝民族主义的这些组织和国民党，特别是啊，建立关系，实现国共合作，我们接着要讲国共合作了啊，那是重大的指导性的一个意义，甚至在某种程度上是强牵着这批年轻的啊，只是从书本上学到了马克思主义的一些基本原理的这些中国共产党人，强牵着他们一定要走国共合作的道路。马克思主义里头哪有国共合作呀？哪有去和这个资产阶级的政治组织、政党去合作的？搞革命的没有这个的啊，那马林有这个啊，那学马克思主义的这批中国共产党人是不信这个的啊，但是马林要让他们信，要让他们相信这样做才行啊，那这是马林的作用啊。我们再说尼克尔斯基同志啊，这个是一个化名，实际上现在研究已经弄清楚，他是苏联共产党这个在伊尔库茨克啊建立的这个远东局，共产国际远东局里面的一个工作人员，有一定的负一定的责任，但是基本上是一个就是类似克格勃那样的一个间谍特务吧啊，使命也是到中国到这个东方这些国家去发动这个共产党啊组织，然后发动革命啊，所以他呢作为这个共产国际远东局的代表啊，也来到了上海啊，也来到了上海和马林一起。啊，参与了中国共产党的这个创建的这个第一次代表大会的筹备组织工作，啊，正是因为他们到了上海，啊，所以才发现要开第一次代表大会，给全国各地的共产党组织，你们派代表来，啊，要在6月20号，啊，到上海，我们准备开这个会，啊，他们差不多是5月底到的，啊，他们认为这个，所以按照欧洲的交通信息这个传达的这个时间，6月20号是来得及的，啊，所以这样才有了中共一大，啊，这个。
那么尼克尔斯基在会上就把成立远东局的消息告诉了我们，实际上是说中国革命实际上是通过共产国际在啊远东局的这个指导来进行的，并向我们述说了他对俄国的印象啊，他对俄国的印象，他本身就是俄国人是吧？后来肃反当中啊，他被俄国杀了，被联共斯大林他们给杀了，怀疑他是什么特务之类。根据尼克尔斯基同志的建议，我们决定打电报给伊尔库茨克，向他们报告代表大会的进程。这个很重要啊，这个文件里说了这句话很重要，就说明什么呢？说明应该在伊尔库茨克的共产国际远东局档案里边还有中共一大的报告，有材料啊，这个材料没被发现啊，因为伊尔库茨克后来这个远东局就解散了，但是这个材料是留在了伊尔库茨克什么地方了，什么档案馆里了，还是移交到共产国际的那个总部莫斯科去了啊。那么在莫斯科共产国际的档案里头有没有这个伊尔库茨克的这个远东局的档案，这个远东局这批档案里头还有没有中共一大的材料啊，这个还是一个值得去发掘的一个东西啊，去找啊，有待发掘啊，这个是一个线索了。我们说了这个中共一大因为历史的原因他留下的材料非常少啊，所以有这个线索应该还是好好的。完了，根据西弗廖特同志的建议啊，决定选出一个起草纲领和工作计划委员会啊，这个委员会用2天时间来起草计划和纲领的，现在没有开会，所以可以看得出来，这个马林对中共一大是起着指导，实际上的指导作用啊。主席是张国焘啊，但是张国焘就像说的，这个队伍是你当家，可是皇军要当你的家啊。那个当张国焘的家那是马林啊，马林要让你们该干什么应该做什么啊，然后这个要起草这个还得休会2天就去写这个啊，所以看这个，就是在这之前来不及起草。啊，没有准备起草，但是会上要起草啊，而且是根据马林建议来写的，啊，所以呢，这个当然还有很多啊，我就想捡捡我认为最有意思的，就能够大家看这个世纪一大是怎么回事啊，这个马林的指导作用还在这里面继续体现啊，这就是中共的这批最早的最初的青年人啊，党员在很多问题上弄不清楚，发生了激烈的啊长时间的辩论。有些问题经过长时间辩论以后做出了最后的决定啊，很多问题都决定了，但是只有引起热烈争论的一点除外，这个问题是没解，有争论没决议啊。这一点就是什么呢？就是党员经执行委员会许可，就中央许可啊，能否做官和当国会议员。哎，就中国共产党啊，这么伟大圣洁的一个工人阶级的政党啊，造反的革命的啊，他能不能到现在的这个政府里面去当官，他的党员啊，能不能去当国会议员啊，那不是新中国这个政府啊，不是现在这个政府啊，也不是国民党的政府啊，连国民党的政府都不是，那就是当时的那个北京的比如北洋军阀的政府，地方的那些军阀政府啊，那种那能不能去做官，能不能当国会议员，就是有人主张可以，为了革命可以啊，有的主张不行，你是共产党不能去做官，不能当国会议员都不能当，啊，就是党是不搞议会斗争的啊，就是这是第三国际马克思主义的列宁主义的一个观点啊，他们不赞成去搞议会斗争，啊，所以这里面就面临了现实国情，中国现实国情下这个工人阶级与资产阶级的关系，啊，中国到底有多少工人阶级，有多少什么资产阶级？那么我们现在共产党它是工人阶级的政党，它怎么去体现这个代表性？那把资产阶级置于什么地位？啊，革命的对象，斗争的对象啊，还是联合的对象啊，合作的对象，统战的对象啊，这个当时就是争论。那么合法斗争啊，公开工作与这个非法斗争、秘密工作的关系啊，这些都直面到了这个当时的这批啊第一批共产党人身上了啊。共产党和其他被压迫党派的关系啊，你是一个党派，但是还有其他党派啊，这些党派呢，它也不都是统治阶级的政党。他也是被压迫的，也是要造反要革命的，所以这个政党的关系是什么关系，这些问题在一大上呢没有来得及充分的讨论清楚啊，可能因为认识水平的关系也还不可能讨论清楚，那逐渐的因为党还没成立，刚刚要成立，到底要做什么不清楚，一旦去做了以后才发现，哦，这么做是不行的，那么做才行啊，说怎么做是有可能的啊，有怎么做是不可行的啊，这个都可以理解。那么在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这个文件里头，实际上大量的写进了马林的主张，而恰恰是马林的这些主张恰恰是中共一大多数代表所没有采纳的主张，没有采纳的主张怎么会写到这个文件里去，可以看得出来这个文件是受马林的影响而形成的
啊，你代表大会上没有通过，但是在给共产国际写这个报告的时候，我就要把我的观点写清楚，而且要说清楚这是在一大上争论过的问题。啊，这个争论也许是马林自己就提出来的，跟多数一大代表不同的一个观点，也可能是他授意给了某些一大代表，然后这些一大代表在会上跟多数人去争论的。啊，所以马林的主张没有被多数初学马列主义的中共一大代表所接受，多数代表还是坚信马列的这些教条，而不去理会中国的这些国情，不大懂中国这些国情。所以马林在指导一大报告写作当中，坚持详尽地写进了自己的主张。啊，这就使这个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这个文件的思想啊，有别于被一大多数代表表决通过的那个。大家知道在南湖会议上不是表决了吗？表决就是这个，一个是纲领，一个是决议啊，中国共产党一个纲领一个决议啊，这个和中国共产党第一次代表大会这个文件里面的思想是有区别的啊。你们看中共第一次代表大会这个文件，实际上它的那个思想不统一啊，不一致啊，那么也说明党内民主还是挺好的啊，这个所以中共在一大上啊，已经直面如何把这个共产主义的一般理论原则同中国的特殊国情相结合这样一个难题，一个非常的难题，而且展开了热烈讨论，而且辩论更加激烈啊，这都是文件的原文啊。实际上啊，统一战线也就是中共与其他党派包括国民党的合作问题啊，在一大上就已经酝酿讨论过了啊，那么只是没有被通过啊，是暂时的由教条战胜了国情，我简单这么说啊，就是是马克思主义更重要啊，国情呢就要服从马克思主义啊，是国情更重要啊，马克思主义要同中国的国情相结合，要适合中国国情啊，这个争论在当时是前一派占了上风。但是呢，这个毕竟还是考虑了不用统一战线这个词，叫联合战线叫什么是吧，其他党派呢当然也包括国民党啊，这个合作问题在一大上还就已经开始有所讨论，有所争论啊，这也是中国共产党建立的一个特点了啊。所以这个就是说后来总结中国共产党有三大法宝能够取胜建国啊，能够夺取政权啊，哪三大法宝大家还记得不记得啊？啊，哎，统一战线，哎，武装斗争，这个可能是党的建设吧，叫党的建设很重要的内容是批评了自我批评啊。就这个你看统一战线这个法宝在这个里头就提出来了当然没用这个词啊。但总而言之，这个当时呢虽然暂时的没有通过，但是经过反复的实践，经过探讨，经过挫折和教训啊，那共产党后来一大后就去发动罢工去了，就去搞工人运动去了啊，一心一意的投入工人运动。从这个文件里头你看他工作决议什么这个纲领都是围绕工人展开的，可是中国有多少工人是吧，那工人能成多大的事是吧，这个都是个问题。这个他们有挫折有教训，完了罢工一被镇压一失败，完了一看这个工人也离不开家，也还得谋生，他生活就得做工啊，他不做工他都成了无业游民怎么办呢？那你除非就是去什么了啊，就削去山林了啊，你怎么养家糊口啊，这个工人有他的局限性。反正就经过挫折教训，最后最终在国际同志的帮助下选择了啊符合国情的道路，就是实行第一次国共合作啊。我强调是在国际同志的帮助下找到的符合国情的道路，不要认为中国共产党人在民主革命时期对中国国情的这个认识是自己独立完成的啊，我是这个观点啊，没有人家这个外国共产党人的这种帮助啊，尽管这种帮助可能也带有偏见啊，也带有问题啊，带有这个就不适合国情的一面啊，但是毕竟人家是帮你走的这一步啊，你不能否认人家的这个成绩。你看看马林，你们看看马林的有关材料，这个马林的书都是有材料的啊。人家就这一个人，为了使中国共产党走上一个比较适合中国国情的道路，费了多大的劲？而中国共产党的这个主要的这个主流派是顽固的抵制的，顽固的抵制的，是吧？这个一直抵到三大啊，这个共产国际已经认识到离开共产国际，中国共产党成不了事啊。他们已经也接受共产国际的指导，而且愿意接受共产国际的领导，成为共产国际一个支部。啊，这个情况下，啊，还不肯转这个思想，啊，慢慢的最后，才转了，而转了就认为还是很成功，啊，所以总的来讲呢，我们就是要，我觉得啊，目前可能里头很多，这里头很多东西是值得我们今天思考的，啊，其中需要思考的一个就是，中国与世界的关系，中国与内外的关系啊，也不能就是什么都是独立自主、自力更生就能够做好一切，这个我不这么认为。
啊，这个世界上的这些思想、这些精神产品、物质产品，就跟汽车、房什么这个一样，它是需要互相交流的啊。你不能闭关锁国的这个去搞，搞革命也是一样。但是我们仍然可以看到啊，在中国共产党建立这个问题上，俄国革命模式啊发生了强烈的影响，对中共的建党强烈非常强烈的影响，是吧？这个强烈影响，除了我刚才已经谈到的一些以外，那么我们就看中国共产党的纲领，我们来分析这个纲领。这纲领你看，完全就是俄国共产党的这个列宁主义的这一套，就是革命军队必须与无产阶级一起推翻资本家阶级的政权，啊，那就是说中国共产党要做的事儿就是攻打东宫啊那样的一个事情啊。就是俄国十月革命是什么？发动了士兵军队起义，跟工人一起造反了，城市暴动，一下子就把那个资产阶级的这个大本营、临时政府的这个所在那个所在地啊，宫殿攻下来了，啊，这个东宫我是去过，很漂亮的一个艺术宫殿，啊，但是我不知道那个仗怎么打的，这就冲进去了啊，咚当当的，不错，这个是非常典型的一个俄国革命模式啊，就无产阶级专政要坚持到阶级斗争结束，坚持无产阶级专政，消灭资本家私有制啊。没收机器、土地、厂房和半成品等生产资料，归社会公有，啊，这一点呢，现在都做不到，啊，而在1921年的中国，啊，中国共产党人要做的是这么一些事儿，看到没有？纲领是这么个纲领，啊，中国共产党要彻底断绝与黄色的知识分子阶层以及其他类似党派的一切联系，啊，因为我们和其他类似党派，和这所谓黄色知识分子，不是现在这个黄色啊，不是什么下流低级什么这个淫秽这个东西，他所谓的黄色，相当于我们现在说灰色啊，就你不是红色的啊，也不是白色，白色呢啊，黑色不是那个啊，但是就是属于这个第三势力吧，我们说啊，实际上是就是他不是直接站在反动政权那一边啊，他们也是知识分子啊，但是是非红色的这一批啊，非红非黑的这一批。这个知识分子和他们的党派，我们要断绝一切联系，这是一个不要统一战线的思想，啊，不要第三势力的思想，啊，不是去争取联合啊，这个是当时党的一个认识，啊，而且对于这个，你看担任国会官、政府官员和国会议员有决议啊，你看党员除非迫于法律，啊，不经党的允许是不能担任的，啊，你要迫于法律还要经过党的允许，你就是说还可以担任政府官员或国会议员。啊，这条是稍微还是实际了一点啊，你们看看这个，就是纲领里面我就提这么几条，大家就看，就是说对这个远大的、长远的共产党的根本目标认识的是非常清楚，非常清楚啊。但是我们现实上到底怎么回事，到底要做什么，这个完全提不上来啊，这个日程提不上来，啊，那然后他们第一个决议实际上应该是工作决议，第一个工作决议就是到底做什么工作啊？我们有那么一个纲领，那我们要做什么工作啊？这里面分了工人组织的，实际上是对工人的宣传，工人的学校、工会组织的研究机构等等啊，这些我不去说了，我只就列举这个名称，就是让大家知道那时候的中国共产党是一心一意的把自己当做一个工人阶级的政党，要去从事工人运动啊，没想做别的啊，你知识分子什么那都靠边吧，那个顾不上，但他们自己都是知识分子啊，全力做公运，就是这个。那么最有意思的是对现有党政党的态度啊，对现有政党态度是什么呢？那时候的共产党人想的就是对现有其他政党应采取独立的攻击的政策啊，第一我们跟他们不沾边，我们独立，第二我们攻击他们啊，进攻啊，进攻他们，我们应始终站在完全独立的立场上，只维护无产阶级的利益，不同其他党派建立任何关系，啊，这说得很绝了啊！不，我们只维护一个阶级的利益，其他阶级的利益我们不管，啊，而且不同其他党派建立任何关系。但是你要知道，这个时候是广东党组织已经面临着和国民党的关系问题了，因为广东那是国民党大本营，啊，孙中山在那儿建立了革命政府，啊，而且建立又被赶走，又被迎回来再建立，什么有这么一个曲曲折折的过程。啊，所以他有他的革命性，也有他的什么，那么他也是跟中央政权对抗的，啊，那中国就是那个情况下，共产党到底怎么做，啊，而他对现有政党采取这样一个态度，这个就是符合不符合中国的实际了啊，这些都为大会激烈争论以后采纳多数人意见啊这样的表决的结果，啊，也是从书本上来学习俄共、学习列宁主义的这个结果，可以说从。在党的性质、党的基本原则和长远目标上，确实体现了共产党的特点。
这个非常鲜明的特点，就是中国共产党一开始成立确实就是共产党啊，这个是地地道道的共产党啊，不是像后来有些人说的那个，有些人怀疑的那样，什么民族主义的党啊，或者是奶油的，这是农民式的党，这个不是，啊，完全是工人阶级的政党，这一点认识得很清楚。但是呢，可以说全然没有弄清国情和现实任务是什么，啊，中共一大上没有完成这个任务，去认识国情和现实任务，啊，这个没有完成。那么，带着这样的一个结果，我们就是，进入到了以后的国共合作啊，这个话题。这个很重要，就是从1921年到1923年的中共三大，啊，中国的这个啊革命的这种理论发展和战略转变，是在实践当中越来越趋于现实，啊，越来越趋于现实。就中共的这一点是，在实践当中去不断的摸索检验，完了否定了一些，肯定了一些，然后再探讨出来一些新的一些，原理啊，一些战略，啊，这个里面最主要的一个转变啊，一些转变是什么呢？就是中国到底是资本主义社会还是半封建半殖民地社会，啊，就对中国社会性质的认识，啊，这是最主要的一个转变。因为这个转变是跟共产国际的帮助跟外国的帮助分不开。列宁在共产国际二大上提出了这个民族与殖民地问题，而列宁又是受到这个民族殖民地国家的这个启发，共产党人的启发啊，来采纳了这些战略啊。那么一旦共产国际制定了民族殖民地问题的这个提纲以后，那中国共产党就是一个怎么领会和贯彻的问题，啊，那中国共产党人也终于领会到我们不是资本主义社会，是吧？是半封建半殖民地社会，啊，不是完全的封建和殖民地社会，啊。再一个就在中国，那在这样一个社会里头，我们到底是要进行的是共产主义革命还是民族民主革命？啊，因为民族民主革命在马列主义的定义里头是属于资产阶级这个去完成的那个时代任务，是他的历史任务。那么我们既然是共产党人，我们需要搞资产阶级的这个民族民主革命，哎，那就是说战略上我们到底是一步到位啊，还是要分阶段分步骤啊来走，有的说分两步，有的分三步，不管几步吧，啊，你不可能一下在中国这个地方就搞共产主义啊，这个可能慢慢大家认识到了。当然这个步骤之间如何衔接，那更是一个要需要实践摸索的问题了啊，你不管谁在什么时期有什么主张，正确的错误的，这个不好说。然后呢，那么我们的这个中国共产党的任务是反资本主义还是反帝反封建啊，在1920年代那个时候啊，那当然直到现在可能也不反资本主义啊，还是要反帝反封建了啊，这个任务是转变完成了啊，完了我们这个党所要追求的是要建立无产阶级专政还是建立一个资产阶级的民主共和国啊，这个转变也在逐渐的完成啊，在1920年代啊，共产党人探索当中，一大以后的探索当中，在走上国共合作这个道路当中啊，来探索完成的，啊，那这些转变的完成呢，还有就是相伴随的进一步，就是说我们这个党所要领导推进的是工人阶级的独立斗争，啊，还是各革命阶级的联合战线啊，那这里面也逐渐的去认识这个啊。工人运动的局限性，通过一系列的组织的这个罢工啊，这个城市的斗争啊，就感到这个工人运动它最后它有它的局限性，它没法在中国革命一下就通过工人运动去取得胜利啊，这能取得的这个发展是很有限的，能改善一下工人的生活倒是有可能，如果罢工胜利的话啊，但是政治性的这个目标几乎都实现不了，包括像省港大罢工啊，这个还有国民党人的这个全心全意半心半意的这种支持呢啊，这个有当地政权的支持是吧？这广州国民政府的支持，啊，你跟这个港英当局斗到最后都北伐了，你还是没一个结果，最后只好就收束了算了是吧？省港大罢工，那么更不要说早期的这些罢工是吧？然后，那么既然工人运动单纯的依靠工人斗争是有局限性，那当然还是要做统一战线是吧？这个联合战线这一点被共产党人越来越多的人认识到和接受了。那么对国民党人是反对和排斥国民党啊，还是说接受国民党这种党内合作的形式啊，由共产党人以个人而不是成组织的啊加入国民党，国民党是不允许你在我这里再建立一个组织，把你给组织都进来，你个人进来，那你还是国民党党员是吧，不能搞这个非国民党组织的活动啊，实际上是有这个限制在里边。这个马林是力主接受，而且他是在荷兰殖民地啊，印度尼西亚爪哇那个地方就运用得很成功啊，运用得很成功。他认为，啊，
那么共产党人原来是死不接受中国共产党人啊，就怎么这太侮辱，我们也是一个党，他也是一个党，是吧？啊，我们虽然很弱小，但是你国民党也没成什么事儿啊，啊，你闹腾了半天，最后那个无量金钱无量血，可怜换得假共和嘛，不是，对吧？那所以孙中山也是被很多共产党人所看不起的，啊，那么这个情况下，最后这些共产党人啊，这个认识到了啊，完成了这个转变。啊，从陈独秀、李大钊是吧？这个等等吧，这有最早是五个人啊，开始接受了这个孙中山的这个主持的啊，加入国民党这个仪式啊，然后大批的共产党人也个人参加了，包括毛泽东他们这些啊，张国焘都参加了。所以，党内合作的形式是第一次国共合作一个非常独特的形式，啊，两党其实不是平等对等的联合，啊。这个呢是当时两党的政治力量所规定的这么一个，只能这么看，啊，你说这个正确错误啊，这个得失啊，是不是导致了后来中共在国民党内的这个领导权啊丧失啊不好争，或者是争夺不利啊等等，这个导致了最后被国民党一脚踢开啊，有没有这个问题？这个都是后话。这个但当时你要想跟国民党这么平等联合是做不到的，啊，那你做不到怎么办？中共还是接受了个人加入国民党。那么以后我们要分析这个对共产党到底多大的好处，多大的坏处啊？所以以上这些转变的完成，就实现了第一次国共合作，而且第一次国共合作的实现，就开创了中国革命的一个新局面，完全一个崭新的局面，而且是一个比较好的局面。所以这个历史经验证明，我觉得一点就是国共要合作呀，你这个在政治纲领，在这个政治主张上啊，在主义上。恐怕只能就低不就高，你得迁就低的啊，你没法迁就最高的那个实现共产主义的这些纲领，你还得牵制有资本家，也是资本主义社会，要搞资产阶级民主共和国，要进行民族民主革命啊，这个是能大家能达成的，啊，你说去搞共产党这个那个理想的那个社会，那个一下子做不了，那么这个中共就意味着要搁置它的最高纲领啊，要从实际出发。制定和实行一个最低的纲领，就是你能够现实的最低的做的，又不丧失党的原则，不丧失党将来的发展啊，这样的一个最低纲领是什么啊？要适当调和政治上的分歧与斗争啊，建立统一战线，你这个不能太去强调斗啊，强调分的这一面啊，这个是历史一个经验，也是第一次国共合作能建立的经验。那么在第一次国共合作当中，中共的独立性和争取领导权这个问题啊，这个是在后人的评价呀，在今人的评价当中有很大争议，而且一般是批判啊，说在陈独秀这个右倾机会主义领导下，这个第一次国共合作，中国共产党怎么吃了亏，怎么犯了错误。这个问题我自己个人觉得啊，你这个就独立性和领导权这个问题呢，这个中国共产党在第一次国共合作当中，既有过左的倾向，也有右的倾向啊，这两种倾向都有啊，不是说只是右啊，而你这个要争取领导权。你的基础是什么？是实力，你有多大实力？这个不是靠口头上说，不是说张三主张了什么，李四没主张什么，所以张三就对了，李四就错了。你主张这个都很好提，对吧？但是你能做到吗？你怎么做到？对吧？你做不到的情况下，你提出这么多东西来，啊，效果是什么？是吧？效果是什么？是把同盟者吓跑了，吓坏了，吓得他赶快分手算了。还是使他更加坚定的说，哦，你既然要争夺我们的领导权，那我就听你的吧，跟着你走，是吧？你效果是什么也得想好啊。实践是检验的真理的标准啊，实践是检验一种主张能不能实行，能不能行得通，是不是好，是不是不好啊，可行不可行的一个标准，是吧？我们要看实践，第一次大革命的实践，你看一看啊，这个什么时候能独立性，什么时候能领导权，是吧？而且党对这个问题的讨论，中共对这个问题的讨论必须内外有别，内部讨论你是秘密的啊，你不让这个盟友知道，我们要争夺他的领导权，要我们的独立性。那你要公开在党上宣传，在党刊上宣传，那你就是要让他们都知道的，啊，我们就是要斗你们啊，这个好说吗？是吧？不晓得，我觉得这个刘少奇后来对大革命这个路线是有一个总结，他就认为这个既有右的倾向，但是也有左的啊，包括工人运动、城市斗争，在大革命当中都很，农民运动啊，都有这个过左的这种表现。而且这里面还涉及到对汪精卫、蒋介石、冯玉祥这个各个政治军事集团的判断啊，也都有幼稚的一面啊，就是不成熟啊，这个判断都有失误的一面。但是呢，这些判断主要还是听从了共产国际的指令啊，服从了苏联和国际共产主义运动的利益
啊，没有弄清中国共产党自身的利益。共产国际也不是幼稚啊，那些人一个个都是经验老道的啊，但是他有利益在那里，他就需要你需要啊，他共产国际斯大林这一派，他们在中国的利益是需要中国共产党跟国民党坚持合作下去啊，要合作到底啊，合作到被国民党甩开才算啊，不能主动去甩国民党啊。这个可能是我们研究当中要注意的一个问题啊。然后对于蒋介石在上海发动这个反共政变，就四一二政变啊，应该说陈独秀和上海的共产党人对这个政变是有预见有对策，而且找到内应，准备先下手啊，干掉蒋介石啊，非常清楚。大家看看上海档案馆编的那个上海工人三次武装起义的那个档案史料啊，这个国民革命军的这个师长是吧，当时在上海三个师大概有两个师长啊，是可以这个至少在上海共产党人在陈独秀眼中是可以争取过来支持工人纠察队支持共产党的武装的啊，支持这个反蒋的啊，所以他们准备在上海就暴动就反蒋啊，这都做了准备了啊，结果共产国际制止了啊，不批准啊。本来陈独秀他们是打算先下手的啊，先下手干蒋介石啊，结果后来被蒋介石先下手干他们了啊。这个东西真的错误还不在陈独秀啊，这个一定要弄清楚，这就是斯大林共产国际他们这些人的主张啊。当时共产国际也是发生着啊，国际共产主义运动，苏联共产党也发生了这个派型斗争啊，特别是斯大林和托洛斯基的两派当时斗得很厉害，政治主张很不一样。在中国革命这个问题上，托派是主张反蒋的啊，这托派实际上在我看来是国际共产主义运动当中的极左的一派，不是右派，极左更左啊，你就更不现实，说实话，很多主张，但就是纯粹的要搞无产阶级的革命，工人阶级的革命，很多主张都是这样的啊。这个所以他们当时是想反蒋啊，认为蒋介石这个人就是靠不住，就是得先下手干掉他。结果呢，这个斯大林他们主张要继续利用蒋啊，要像柠檬一样，一定要把这个柠檬汁都榨干了，你才能把这个柠檬扔掉。那现在蒋介石汁没榨干，还有油水，你还得榨呀啊。那问题是蒋介石肯被你榨吗？是吧？继续榨下去吗？是吧？他也羽翼丰满，他也要暴动了啊。所以这个问题上不是陈独秀，甚至不是中国共产党的错误啊，你谈不上中国共产党有什么右倾机会主义路线，我自己看法。那你要右倾机会主义，又斯大林右倾机会主义路线啊，斯大林右倾机会主义，共产国际右倾机会主义路线啊。而且他们确实对阶级本质上对蒋介石国民党的认识是毫不含糊啊，就是在这个战略策略上这个严重错误，太多的幻想啊，对中国情况就是隔膜，没有当地没有上海陈独秀他们这批共产党人更了解蒋介石啊。但是即使这样，四一二政变什么这些给中共造成的损失我觉得还是很有限。你到底损失多大力量，说你算吧啊。当电影上渲染的很恐怖是吧，是杀了一些共产党人的工人纠察队啊，有限啊。而且呢，在国共关系上啊，从政治上讲，中共是一时的局部的被动，你被别人先打是吧，那当然被动，但是长远全局中共取得了一个历史的主动是吧，是你国民党蒋介石对不起我的对吧，你先来的想撕破的这个同盟，这个历史的责任是他是吧，这个那么以后中国共产党的这个任何反击都是有这种历史的主动性了是吧啊。而共产党的损失，中共的损失，我觉得主要是随后的局势和机会没有处理好。在这个四一二以后啊，不是说四一二本身多大损失，但是这以后这个局势和机会没有处理好啊，这些局势啊，这些机会包括农民运动没处理好，工人运动没处理好啊，武汉的这个国民党这个政治集团，国民革命这个集团啊，这种关系怎么相处，怎么也没处理好。南昌啊，南昌包括南昌起义啊，都没处理好啊，没有处理好，而且后来长时间的坚持城市中心，那损失大，那对中共的损失很大，是吧？尽管中共在这个时间有发展，但是损失很大。所以我们要是仔细清点一下第一次国共合作的得失啊，我就随便算算账啊，中共的损失是什么？中共的得失是什么？中共从知识界的一个小党，五十几个人啊，一帮青年学生加上两个老师是吧，两个教授，在几年是二十一年到二十七年，六年时间迅速发展成为扎根全国各地的一个第二大政党，中国第二大政党，除了国民党没有比他再大的那个政党啊，这才六年时间啊。而且他通过国共合作是吧，那么就又通过国民党的上层以及基层的这个党部这些组织啊，
取得了这个政治力量，多大的政治力量啊？既在中国社会上层社会，也在中国下层社会啊，都扎住了根，都建立了广泛的联系啊，所以有一个庞大的力量啊，这个有地位，有了自己在国内的政治地位啊，无论是高层的低层的这个政治地位都有，而且取得了丰富的政治经验，积累了丰富的政治经验，就既有合作的经验，也有破裂的经验，既有跟这个国民党结盟一起去共同对敌的经验啊，也有相互危机的经验，反正都有了，是吧？也有反帝反军阀的经验，这个啊，甚至对外斗争的经验都有，取得了这么多的啊，而且六年内从50多个人发展成50000多人，啊，这壮大多少倍，对吧？啊，上万倍嘛，是吧？而且产生了一大批卓越的政治领袖啊啊！你想这么短的时间内，我们可以数得出来，大家耳熟能详的这个中国共产党的这个。啊，优秀分子，这个知名的这些领导人有多少？在这个当中很多的啊，包括后来被害的、牺牲的，包括这个啊生存下来的或存活下来的，啊继续领导共产党革命的，啊，而且有一支强大的干部队伍，产生了一个很大的干部队伍。别小看这50000人，这50000人后来就是发展全国第一大党的一个基干基本力量在这里了，啊，那领导了各个根据地的斗争，领导了抗日战争、解放战争啊，那很多这个领导人就是大革命走出来的，啊。而且更重要的，除了政治上的这种壮大，中国共产党培养出了自己的军事骨干和一个基干的队伍。你南昌起义还能拉出30000人呢，是吧？号称30000吧，反正，而且各地能搞这么多武装起义，你那些武装起义的领导人，啊，那哪儿来的？啊，就是大革命时期这国共合作啊培养出来的军事骨干，啊，所以中共掌握枪杆子不是81才掌握，不是1927年81，在81之前就掌握了这个枪杆子。啊，而且播撒了武装斗争的火种，我们这些开国元帅和大将，啊，都是大革命时期的那个，你可以找到他们的最早的活动的那个，而且他们只是幸存的这个，千分之一、万分之一啊，啊，那他们的同辈这些先烈，啊，这些先烈在各个这个武装斗争时期牺牲的这些人，是吧？那大革命有多少，是吧？所以这个单从军事上计算。啊，从上海412政变到武汉这个75政变，中共力量的损失并不算大啊，大的损失当然是在进入这个十年内战，在81打响第一枪以后啊，这个进入武装斗争那就残酷了，是吧？这个这个是一个那损失就更大了，是吧？那当然你要武装斗争夺取政权，你必须要面对这些损失啊，必须面对这些，必须要损失。所以毛泽东的一个理论就是说，他从来不相信说这个原子弹有什么可怕的？原子弹就把人炸死，炸全这个地球炸死了一半，剩下那一半人怎么办？不是还得分阶级，还有阶级压迫，那还得反抗，还得斗争，还要革命啊！啊，所以原子弹能消灭革命吗？消灭不了，那我们不怕，还得革命，是吧？那有这种气魄的共产党人呢，还在乎412那个，是不是？啊，而且呢，这个时候中国共产党有了农民运动。有了工人运动，有了学生运动，对吧？啊，这个方面既可以去发动，又有经验，有这个根呢，啊，有千丝万缕的联系啊，啊，有一支文化左翼的力量啊，强大的一个队伍啊，有第三势力当中的同情者和同盟者啊，这个力量也是不可小估的啊，这个我们都没有时间细讲啊，你就单讲农运一项的话，给中共取得了多大的一个最后夺取政权的一个机会啊，一个基本的一个啊。立足之地啊，啊，那个学运也是不得了的啊，而且呢，中共在这时候开始普遍把马克思主义的普遍原理中国化啊，和中国的具体实践相结合啊，你不通过第一次国共合作，你做不到这个，你没学会这个啊，你还是像一大师的，就是讲一些共产主义的那些原理，那些原理在中国现在做不了，是吧？那你怎么做啊？那是通过国共合作理论才走向了现实，啊，这是对中共的这个好处啊，对国民党的好处也很清楚，啊，就是说。他原来是一个主义模糊、组织涣散的政党啊，因为输入了中国共产党员这样的一些新鲜血液，一跃而成为主义明确啊，而且他这个主义很普世啊，普世，就是说，直到现在，啊，我们要批判国民党的这个主义啊，你得批判孙中山三民主义、新三民主义，你能批判的东西是什么？新三民主义啊，就按照孙中山解释三民主义，我们到底能批出多少东西来？有多少是荒谬的，是不对的，对吧？这个不多，说实话也能搞出一点来，就是为什么？就是因为它比较普世啊，就比较，大家都能，其实都能用，是吧？
而且它组织是一个强大的组织变成了，而且苏化了的组织，就是被苏维埃化，被苏联化了。啊，他从中央委员会这一套一直到基层党部，是吧？就完全学的苏联了、啊。那还有监察委员会什么这个，当然没有中国共产党那么彻底啊，没有共产党那么坚强啊。但是他毕竟原来是个什么政党啊？你看看，就同盟会那种东西，是吧？啊，现在这个非常有组织，有什么的啊，而且什么特务什么都会搞了啊，那都跟苏联学的啊，嗯，这个，而且成了这个能扎根到全国县镇这一级的啊这一层的一个中国第一大政党。啊，其组织上的这个严密程度是仅次于中共的，党员队伍也迅猛扩大，而且实化。以前就是谁都可以，你看那个鲁迅那个《阿 Q 正传》，那个赵太爷什么，他们都可以说自己是国民党，啊，那个也不需要登记，也不需要手续，后来都有了，都要实化了啊。党员就是党员，非党员就非党员，而且他们在大革命当中也产生了一大批的中生代、新生代的政治领导人，啊，包括蒋介石这些人，以前谁知道啊，是吧？那出来了，是吧？这些政治领导人迅速成长起来了，当然不是一个人啊，一大批。军队啊，他们从黄埔军校起家，仅仅三年之间，所谓党军啊，后来成了国军啊，从无到有，从小到大，成为全国最强大、最有战斗力的武装力量啊，而且有一大批军事将领，自己的军事将领，国民党的军事将领，过去哪有啊，是吧？都是拉别人的武装啊来支持自己，那靠不住嘛，是吧？所以现在还有了党军，有了这么一大批能征善战的军事将领，这是啊。这个当然打不过共产党了啊，那个除了打不过共产党，别人都能打过啊，那个连日本他们也打了，是吧？这个反正这个全国是最强的一个武装力量，而且更重要的是，在中国的历史上第一次出现了由国民党凭自己的实力去统一全国、掌握全国政权的一个大好机会啊。这个机会被蒋介石最有效的抓住和利用了啊，他没有丧失这个机会啊，仅仅是两年的时间，1926-1927年啊，这个26年北伐到28年完成，是吧？他以最快的速度跑完了从广东一隅到执掌天下这么一个路程，啊，所以国民党政权最后成了这国民政府，是吧？南京国民政府成了这个清王朝崩溃以后又一个统治全国的一个中央政府，啊，这是第一次国共合作，给国民党我觉得带来的好处远比共产党大，但是也不意味着共产党的好处小，啊，共产党造成了很大的有利的那个所得吧，就是说。那么对国民党可能造成一个问题，就是对蒋介石这样的，就是造成一个对武力统一的一个过度的迷信和依赖啊，也就是产生这种军党军国，实际上的这种思想啊，实际上是搞蒋介石的独裁啊，所以呢，他们后来就不善于也不愿意啊用政治方式去解决政治问题啊，而这个他们的农村啊农民的问题至今都没有解决好啊，这是我自己就是在台湾执政也没解决好这个问题。所以在台湾也下了台啊，下台当然现在又上台了。我下台的很重要的原因还是农民农村嘛，南部的问题实际上是农村农民的问题啊，这是我的看法。总而言之，对这个中共建党和国共第一次合作啊，我们从学术史的角度给大家做一些这个介绍，一些提供一些思路吧哈、啊。不对的地方或者有疑问的地方，欢迎大家指出。